小红书。修剪，现在大家可以看到的这款是生物头皮0.18厚度的一款扎针工艺啊。我接下来给大家佩戴在我们柚子老师头皮上，看看效果。像很多朋友都担心，头发大概要多久剃一次，是不是要2-3天就剃一下，会不会很烦？大家可以看到柚子老师这个头皮的话是已经有20多天没有剃了啊，这个都一片一片的装装了。我接下来给大家戴上去看看这个牢固度。戴上以后摁紧胶片，全部摁一下，给它弄服帖。很多朋友担心这个胶片啊，真的很担心它牢不牢固，就是是不是要天天换胶，会不会很麻烦。其实胶片的话是不需要天天换的啊，胶片的话也分很多种，有生活型的胶片，有运动型的胶片。具体更换胶片的时间，每个地方的人其实都是没有一个固定标准的，因为你所在地区的温度不一样，你工作的地方不一样，然后你平常的运动量也不一样，所以它换胶片的时间也是不一样的，这个没有一个固定的标准。然后我们帮柚子老师拉一下，大家看看这个紧实度，眉毛都在动，头皮都在动，都掉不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款0.18厚度的话，它的问题就是在它厚度还是偏厚的。柚子老师凑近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一块如果说抬点头，如果说露出额头的话，它这里还是会有比较明显的一条缝的。所以当你采用这款材质的时候，你的发型呢就不能太考虑是全露额头的，或者是额头露太多的。所以的话，我们在修剪和一个发型设计上面呢，尽量是把头发全部往前放的，可以稍微露出一点点的额头可以稍微露出一点点，扬长避短嘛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款头皮啊，这款材质的头皮它是全部是仿真的，然后这个毛囊也是仿真的，它的隐形度是非常非常高的，隐形度非常高，只不过这款材质偏厚，所以前额的隐形度就。小红书。不剃头也可以戴假发，你是不是还因为害怕剃头一直迟迟没有去选择戴假发呢？今天这位帅哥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而且这种卡扣款的假发还可以随时戴随时取，就是你想戴的时候戴，不想戴的时候还可以保持原来的状态，这样是不是两全其美，非常的实用呢？而且发型还照样的完美。所以如果你也是脱发人群，头顶头发稀少，那么不用担心剃头了，可以直接去戴假发了，看看这个帅哥的变化吧。小红书。小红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深度讲解生物头皮0.08这款材质的细节及造型。接下来我们戴在谭晨老师头皮上看看效果。戴呢很简单，前额按住，翻过来往后面一粘，它就好了。然后整体按一下它，然后让它牢固一点。我们接下来测试一下它的牢固度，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牢固度是非常好的。其实这样子随便一搭都感觉特别帅啊，可能是我们谭晨老师长得比较帅，任何发型都能驾驭。接下来我们呢给头发喷点水，然后往上一梳，看一看前额的发际线它的隐形程度怎么样。来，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前额的隐形度。来，我们谭晨老师凑近的让大家看一下，你看一下啊，这么近的距离都看不到发际线，你想一下它的隐形程度有多高。然后只要头发达到一个隐形的状态，我们就可以去挑战很多款造型，就包括背头啊、侧背啊这种感觉。然后它是一个由前到后一次递增的它的量，就是说前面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，到后面的话它发量会稍微偏多一点，量感会多一些，就是达到一个前额隐形的状态。那么接下来让大家看一下它头皮的效果啊，头顶的效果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分分线，它完全是跟自己头皮上的效果是一样的。平时呢我们可以往左往右往前往后都可以分，就是说真正达到了隐形的状态。
完全仿真。那一个达到一个隐形的效果了之后呢，我们的想要尝试的发型它就有很多种了。就比如说你想要一个三七，哎，翻出来这样子往后就是一个三七的背头造型，然后呢也可以往前，就是说这样子特别有艺术感的一种，就是说凌乱美也是可以的。当然今天我们给大家出一款不一样的造型，因为隐形的造型就比较多变。来，现在给它吹一下，担心把它吹翻起来或者吹掉，那是完全不可能。然后今天给大家吹的这款呢，是一个稍微凌乱一点的三七背头，吹的时候呢，一次往后，这样子顺着把头发吹干。其实造型是比较简单的，只要头发隐形了，怎么造都好看。当然，一个想要前面蓬松点的效果，你可以把头发这样子拿起来往前推，然后吹风机这样去送风，这样就可以达到一个前面蓬松的效果，你就会相对立体一点。我们今天用到的造型品呢，是一个保湿啫喱，同时保湿的效果之后，它还有那种就是一个定型效果特别好。然后造型的话，你就轻轻的，就是说打在头发表面，可以打得特别透，整体都要打一点。然后两边如果说你不想掉的太多，可以往后收一点点，这样子它的精气神就来了。然后前面稍微提拉一下它的高度，这样子一款凌乱的三七后背就出来了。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又有点艺术风，然后又不缺时尚感的一款造型就出来了。但是我们今天这款头发呢，它是偏长的，所以就不会像油头那样子梳得整整齐齐，我们要的就是一个凌乱的效果。帅呆了，这边也是 OK。 这一个发型不错，感觉我们眼神提升了，本来颜值就高，再加上这款发型就不得了了。嗯，可以。那么今天的讲解就到此结束。小红书，你走后的天还那么暗，如果我小红书。小红书。你这上面也在剃吧？我没剃。突然反光，就挺突然的。小红书。飞不能加加加加到疲倦，晚风温柔缠绵，云霞画出你的脸，一瞬间消失在天边，星光温柔耀眼，流星划过了从前，飞不能加加加加到疲倦，不知不觉消失的感情线，还在傻傻等待，不知疲倦，你都在人海不出现，不看我一眼，所有承诺一起去的海边，最后都是我一个人走遍，我们走得太远太远，但没有你的每夜，星星化成思念枕边，咖啡不能加加加加到疲倦，晚风温柔缠绵，云霞画出你的脸，一瞬间消失在天边，星光温柔耀眼，流星划过了从前，咖啡不能加加加加到疲倦，不知不觉消失的感情线，还在傻傻等待，不知疲倦，你都在人海不出现，不看我一眼，但没有你的每夜，星星化成思念枕边，咖啡不能加加加加到疲倦，晚风温柔缠绵，云
天边，星光温柔耀眼，流星划过了从前，它飞不断，加加加加到疲倦，晚风温柔缠绵，云下画出你的脸，一瞬间消失在天边。咖啡不断加加加加到疲倦。小红书。小红书。小红书。洗手头发能是大改造，一次心动，我听见心跳在扑通，一口脉动，是夏日清爽的微风，原来是白头。小红书。